你确定这九子是你生的？你真拿我当傻子呢？以前就一个，爹什么的，现在多了九个。你干嘛啊你？刚立秋，你开始每根都见底了。娘，我饿了。现在肚子这么叫合适吗？就这么点钱没了，可以学大哥那招卖淫葬母。你希望我早点死是吗？那就葬父。那咱们开始，卖定离手。你只跟我说过大小，没跟我说过豹子啊！出老千，你死定了！二牙，我去，无情，好残忍！你们家那九个长得奇形怪状的，不会是什么妖怪吧？你们这些逆子！龙王之子降世，却被世人看作是妖；你我妖民，却被世人看作是神。那就把那几座妖给我带过来。不齐了你们我等你们九子已经百年，用你们的血和肉变成九龙混天珠，云朵大虚虚离坤阵对根砍前中，你慢走我也得正常走，你正常走我也得快走，你要快走我也得小走，走啊，我速度都起来了。